山河无厌，举国同悲。杂交水稻之父，中国工程院院士，共和国勋章获得者袁隆平，5月22日在湖南长沙逝世，享年91岁。发展杂交水稻，造福世界人民，是袁隆平院士毕生的追求。一世辛劳，心忧苍生，躬耕不辍，壮心不已。袁老倾其一生，为我国粮食安全、农业科技创新、世界粮食发展做出了重大贡献。现如今，我们基本不会因为粮食短缺饿肚子，但是食物浪费的现象还没完全杜绝。一粥一饭，当思来之不易。请培养光盘意识，付诸行动。手中下，在我
嗯。